这里好凉哦。啊。今天天气这么热，我们这样算不算因祸得福啊？算是。对了，你今天晚上有空吗？有啊，怎么了？一起吃晚餐好不好？好。你要穿的是？我爸跟他讲今天晚上的事。晚上我们在一起吃饭吗？来我家吃啊。原来是去你家吃啊。可以吗？可以啊。你要去哪？我要去捡那个宝特瓶。小心一点哦。嗯。捡到了。你好啊，没事吧？来。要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哎呀！刚不是说很热吗？我就让你消消。你却无动于衷，怎么你会都找不到任何的理由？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美丽的借口，抛出一条温暖柔软坚固的绳索，流向站在山谷里的我。失落想念嫉妒都出自你的口，我的所有心